我发现同学的问题大概不外乎就是那个，首页一定要叫 index.html。另外的话，上传的话呢，你的那个目录里面不要有目录哦。像我这边是这个目录里面就可以看到 index。那你不要打开之后，里面还有一个目录，哦，那这样它一定就抓不到，就不 OK 哦。所以第一个，这个一定要对，那这个一定也要是对的。另外的话，档名里面不要有中文的，因为我发现哈。只要有中文它就出错了，不知道为什么它对中文好像会有一些问题，然后你就把它直接传上去，理论上应该就 OK 了。那 OK 之后的话呢，请各位要不就缴交一个 QR code 给我， QR code 你一样把它贴到哪里，贴到一个 Word 档或者贴到一个地方。那另外的话还有一个东西，提供给我 APK。 那你想 APK 在哪边？各位有没有发现，你只要上传成功之后啊，除了你可以扫描这个东西之外，另外的话呢，你也可以找到这边有个小绿人，这个。那如果你点击它之后的话哦，它会让你下载一个什么呢 ？APK 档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把它点击的话，它这边哦会下载这个 APK。那这个 APK 的话哦，我下载两个哈。那其实只要一个两枚，然后呢，你可以把这个 APK 有没有重新命名好了，也就叫106 APP 好了，点 APK。那把这个 APK 的档案呢，就是缴交给我就可以了。那你想说这 APK 能怎么做哦？其实哦，以后呢，你只要把这个 APK 放在云端上面，或者是放在 email 好了，或者直接用 email 的方式寄给对方有没有？那对方只要在手机上面收到这个 APK 按下去哦，如果它里面那个未知来源选项有打勾，可以安装非 Play 商店所下载的这个档案的话，它就可以直接装在它手机上面了。也可以透过什么？透过邮寄的方式直接让它安装这个 APK 档或者是说呢，它可以什么？可以放在云端硬碟上面。云端硬碟其实也可以再让它产生。一个什么 QR code 啦，因为将来可能会有一种状况啊，就是说什么，你如果说这个地方只能一个嘛，那如果说你将来你希望能够产生多个 APK 的话，有没有？那其实它理论扫这个 QR code， 其实就让你下载这个 APK 啦。那我所以我就想到，不然有个方法，你就把这个 APK 下载传到那个云端上面。那云端上面可以产生一个连接，那那个连接的话呢，一样你可以到 gg.gg 里面呢，去产生一个什么，产生一个 QR code， 将来让它怎么样，直接连到云端上去下载也可以啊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不用透过它了，你也可以直接从云端去下载就好了。OK， 所以这样的话呢，意思就是说你将来可以产生无限多个的这个 APK 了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做很多。相关的这个 app， 然后也可以让人家安装在手机上面。OK， 所以今天的作业基本上就是第一个把那个106 app 做出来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到这个 PhoneGap 网站上面那提供给我，要不就是这个复制图片，要不就是你干脆直接给我这个 APK 就好了。干脆你给我 APK 好了，因为如果我要扫，我可能每次都要扫描，反而。你给我那个 APK 有时候我反而比较方便安装，把这个 APK 呢直接重新命名，把这个名称的话呢改成叫做106 APP， 然后直接就缴交这个就 OK 了。那所以呢，我们今天的那个相关的作业，我把它上这个地方，你可以看到今天的部分，所以今天的变化题啊，大概就是把它更改然后并缴交那个 ZIP 与 APK。就可以了，这两个档就可以了。OK， 把画面再还给各位试一下。那剩下没几分钟所以请各位试着把这边给完成。那当然了，后面其实还有其他的啦，因为发现那个做 app 其实也没那么复杂只是说呢，后面我们如果要让这个你的 app 变得更加的完备的话，那其实还有一些地方还要再变更。比如说什么？比如说像那个上面的那个 icon 图示感觉好像预设的没有很漂亮，也没办法变更。另外的话呢，上面的
App 的名称好像也没办法变更，所以哦，有没有办法把它弄漂亮一点？哎，然后将来的话，人家安装哈，感觉质感更好。哇，如果这些都考虑到的话，那其实以后啊，你做一个 App， 哎，其实倒也没有那么复杂啦，我觉得哈，没有想象中那么困难哈。否则的话，如果用其他的方案哦，其他的这个环境来制作 App 的话，哇，那真的是很复杂的一件事情。如果用这个方法，我觉得第一个你可以学习网站架设的，就是建制网站的一个流程。第二个的话，也可以把网站转换成手机的 App， 安装起来。那其实大家也不太需要学习太多的知识了，大家跟各位讲一下。那剩下时间给各位把那个这个作业完成并且缴交。